奉献清洁能源，践行绿色发展。中国石化华北石油局华北油气分公司是一家有着60余年悠久历史及石油天然气勘探开发、工程施工、科研服务和油气销售为一体的大型国有企业，总部位于河南郑州，公司在陕、甘、宁、蒙、豫、晋六省区拥有勘探开发区块18个。华北油气分公司勘探开发主体位于鄂尔多斯盆地，在勘探开发过程中，坚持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，全面深入贯彻落实党的19大精神，牢固树立奉献清洁能源、践行绿色发展的理念，始终贯彻清洁生产思想，大力实施绿色低碳战略，加强环境保护。华北油气分公司气田开发区域位于鄂尔多斯市和榆林市境内，区域内天然气、煤炭和地下水资源丰富。从地质上来看，地下水主要分布在6至30米的第四系和50至300米的白垩系，煤层分布在400至700米的三叠系，天然气资源分布在2300至3100米的二叠系、石炭系和奥陶系，各储层在自然环境中均处于密闭状态中，其上下均被隔层有效分隔，地下水、煤、天然气不会发生上下串通的现象。钻井首先钻开地层表层，即一开钻井采用清水循环，一天内钻过地下水层，下入表层套管，深度450至500米，注入水泥固井后，可有效分隔地下300米以内的地下水水层，随后进行二开钻井，即从地下500米钻至气层2300至3100米左右的深度，采用符合国家标准的甲氨基聚合物水基钻井液进行循环。钻井完成后，下入生产套管，并再次使用高强度水泥封固生产套管，水泥反至地面，进一步封固气层以上地层，确保各层位之间不会串通。钻井地面配套采用钻井液不落地，实现钻井液循环利用，产生的废弃泥浆和钻井岩屑按照统一收集、统一运输、统一处理的模式，交由地方环保部门认可的第三方进行处置，实现整个钻井过程全封闭，不会对地下水和土壤造成污染。压裂是利用高压水力作用使气层形成裂缝，同时将陶粒、石英砂注入到裂缝中，支撑裂缝使其不会闭合。采用的压裂液主要成分为天然刮胶，加入的药剂不含金属离子，其在地面存储于压裂罐，施工过程处于套管中，压裂完成后产生的压裂反排液返回地面回收处理。气井正式进入生产阶段后，天然气从气层沿着井筒进入地面集气管线，一同汇入集气站分离器进行脱水，增压后输至天然气处理厂，在天然气处理厂处理后，通过管线输送至下游用户。天然气通过集气站分离器分离出采出水，采出水进入储罐储存，密闭泵输至天然气处理厂，通过沉降加过滤加净化工艺进行处理，水质处理达到行业标准后回注。回注井严格按照行业标准进行设计，回注层位在2000米以下，上下都有良好隔层，实现回注水不与地表地下含水层发生接触。华北油气分公司建立了完善的环境监测体系，针对气田主要污染物产生区域、回注区域、环境敏感区域，构建完善的地下水监测井网。气田开发首先要惠及当地经济发展和民生用气，为保护绿水青山做贡献，这是华北油气分公司的政治责任。气田开发后，通过清洁能源供应
改变了当地居民搂柴掏煤烟熏火燎的生活习惯，服务地方经济，支持经济建设，给周边地区人民生活经济发展带来了重要支撑作用。生态环境是关系民生的重大社会问题，生态环境安全是经济社会持续健康发展的重要保障。华北油气分公司将严格遵守国家环保法律法规，严守环境质量底线、生态保护红线，坚持走可持续发展道路，实现企业发展与生态环境保护双赢的局面。中国石化华北油气分公司。